哦水，当下去了，嘿嘿，今天风特别大。哇，这么深！这个有螃蟹，好不好吃？哎呀，这个石头被压着，不行。啊，哎，有动静，有动静，应该有螃蟹。我铁丝夹了一下，从这边可以看。啊，我的天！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真有！哇，这一只还不小。来，出来！哇，好清晰！哎，出来！哇，这一只大哈！来，直接进我桶。对了，你看，直接进去了。哎，我看一下这一只公的母的，公的，看到没？嘿，哦，好像有动静。哦，在这。嗯，哇塞！啊，石头蟹。喂，这里面有动静。哇，很深啊！哇，拉不出来。哦，哇，爬出来了！你看，这么大，有哦，别跑，你已经跑不掉了。来，哇，它夹了我的，哎呦，直接给你挂上来。哇，在这边吃海里，你看它又夹，哇，也是公的。啊，现在怕它打架。啊，这一只。啊，今天运气还可以啊，这应该是，你看这密麻麻都是海蛎，来这边吃海蛎，嘿，这捅一下有动静，它立马跑出来。找了也2个小时多了，就这3只，太可怜了，嘿嘿，准备回去。